好，那这边的话，这个就是显示时的部分，然后这是显示分的部分，它这是秒的部分。那我们现在就来控制时间。现在时间的话，现在时间是它初始设置时间是12点，那我们开始调整，我们把它调整到1点的部分好了，那调整1点的部分。控制时的话就是按 switch 2，再加上我们 switch 3，那它就是可以一直跳。好，它现在是逐一增加，那我们把它跳到刚才说下午1点的部分。好，现在就是13时的话，那就是我们1点的部分。好，再来调整分，那我们把它调整到5分好了，那就是按 switch 1再加上我们 switch 3，那这样它也是逐一增加。好，这样看到5分的部分。接下来的话，我们按 switch 3的话，它是可以切换到我们的闹钟模式。那闹钟的话一样，闹钟显示出来以后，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显示的是7，这里显示是7。那我们把它调整到1点的部分。好，那因为我们刚才调整的分是5分，那我们把它调整到差不多7分。等一下闹铃响的时候，就会发作对。它现在是因为已经切到那个地方，稍等一下。就是因为它现在是刚好你切换时间的时候卡到它刚才设定的闹钟时间，所以就现在就直接开始在那边叫闹钟，对。等一下哦，压制单表。我们等一下闹钟的部分，等一下再来，就是因为我现在跳它是刚好它卡到那个时间问题，那我们先切换到显示年份的部分。它按switch 4的话，可以显示年份，还有我们的日期。现在这里是年份，2017年，这里显示的是2017年，然后后面这个 Y 就是1的意思，对。然后再按一次的话，它就显示我们的日期。那因为我们初始设定日期是我们4月25号，那我们现在设定日期的话也是一样，可以借由我们按switch 4，然后再按我们switch 2，就可以改我们日期的部分。现在的话是我们把它设定到今天的日期，就6月，然后今天的话是14号。好的，好，那这是我们今天的那个日期。好，那我们就显示最后一个功能是我们的音乐盒的部分。那音乐盒的部分就是按我们的switch 3再加switch 4，那这样可以到音乐盒，然后再按一下播放键，那它就会有音乐跑出来。好，那我们大概的那个功能就是这样。